老公对我很抠门，不给钱，是不是不爱我了？这是我的粉丝吴女士她的提问。她说：“周老师，我很痛苦，我老公房产写我一个人，但对我个人非常抠门，不给钱。我张口要钱，他就说我不会过日子，不会存钱。我一个月只有3000块，他年收入几十万，但从不给我。结婚14年，也不舍得给我买5000块钱以上的首饰，我没首饰。”一个孩子8岁的，他天生很节俭，对家对孩子都很好，就是对我敷衍，我好痛苦。为了照顾孩子，找工资低的，他却从来不主动给我钱，我张口要钱就吵架冷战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想说一下啊，你痛苦的地方不是他不给你钱，而是他不给你你想要的爱。你说他对孩子对家都很好，但是对你敷衍，他一直忽略你的感受，也不体谅你的难处，这是你的感受吗？你问他要钱只是想提醒他，哎，老公你应该多关心我一下，多理解我一下，我为这个家的付出你应该看得到。可是他的表现呢，是你认为他看不到你的付出，看不到你真正的苦，他觉得你做的一切都是理所当然了，而且他认为他对你已经很好了，因为房子是你一个人的名字嘛。所以当你开始问他要钱，他就会觉得你是在要奖励要报酬，他就会不高兴。所以我要给你的建议就是，那你先别要钱了，你就开始问他要爱就好了嘛。你别跟他诉苦了，而是要告诉给他你的感受，问他要陪伴，要体谅，要理解。你要开始和他聊天，分享你的喜怒哀乐，从感情上重新建立你们之间的亲密关系，让他重新爱上你。关系亲密起来了，他自然会给你你想要的了。